现在疫情升温，知名餐饮龙头都宣布要暂停门市内用。金华酒店董事长潘思亮接受国际媒体访问的时候说，这波疫情对服务业的冲击比去年更大，也呼吁政府要尽快推出纾困措施。另外，享宾跟瓦城泰统集团则是承诺在防疫期间不减薪、不裁员，要跟员工一起渡过难关。食材用大火快炒，饭店工作人员马不停蹄赶至外带餐盒的订单。本土疫情拉警报，知名酒店旗下餐厅早已暂停营业。不过外带订单、冷冻调理包与礼盒套装的业绩销量却是意外暴增，成为防疫期间支撑营收的主力。五楼游戏室啊、云天狼还有木兰 SPA 跟健身房三温暖等等的话，我们是暂时都关闭到5月28日，其他的几间餐厅也是暂停营业的。其实在这个不管是外带餐还是我们本来就有的，像是冷冻牛肉面、常温牛肉面，还有像肉燥、乌骨鸡汤这等等的这些外带的礼盒，这几天的话大概暴增3到4成的销量。金华伯利厅等人气餐厅也全面暂停营业。金华董座潘思亮也表示，台湾疫情卷土重来，对服务业、民生消费的冲击比去年3、4月更为严重。不过台湾人民展现高度自律，国内实际上也形同全面封锁。除了认为政府无需再提升更高的防疫措施，也呼吁中央加紧推出纾困政策，支持受创的餐旅业。而金华除了强化外带外送服务，也早已启动相关防疫措施。客房、餐饮、宴会，甚至精品商场的60个店家都严加的落实10连制。那在大门口的话，进行体温的及时筛检。有开的这3间餐厅，我们也是非常严格的落实梅花座，只要是5人以上，我们都会帮他主动的隔桌代位，也全面的设置防疫隔板。多家餐饮龙头咬紧牙根，包括享宾与瓦城泰统集团都宣布防疫优先，但承诺将做到不减薪、不裁员，要与员工一同携手度过疫情寒冬。记者周婷令、林秋强台北采访报道。